是忍不了了，我今天一定要说。说啥呀？你打呼的声音已经严重影响到我的睡眠了啊！你打呼声音超级大，而且睡得特别死。我每天叫你根本就叫不醒，叫了几百遍，全宿舍都醒了，就你还在那呼呼大睡。你只有翻身的时候才会消停那么一小会儿，只有一小会儿，而且你都不怎么翻身。我每天都被迫熬夜到2、3点。我打呼吗？你确实打呼，我有听到过。那影响你睡觉了吗？我自己属于沾枕头就着的那种，对我影响不大。但是每个人睡眠质量不一样，圆圆可能睡得比较浅。你看到了吧？这就不能怪我了，是你自己睡眠浅，别人都没事儿。我仅代表我自己哦，我自己没有被影响，但不代表别人没有哦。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他怎么样我不管。你想到我了，我就有资格说。那你搬出去吧，凭什么要被影响的人搬出去啊？你怎么不搬出去？因为我没事啊。你觉得你被影响，那你就该自己做出改变啊。你不能要求其他人为了你的舒服做改变吧？况且打呼是我能控制的事吗？我都不知道我打呼，打呼是病，是可以治疗的，我都上网搜了。你才有病呢！你觉得睡不着你就搬走，不搬走你就忍着。你天天这么影响别人睡觉，你都不会觉得不好意思吗？我天天被迫熬夜，皮肤都熬差了。圆圆，那你试试这个可丽金胶原大魔王呢？3.0新升级的，特别适合你这种熬夜怕垮脸的人。我脸都垮成这样了，还有救吗？可以的，别看它小小的一颗，但里面可足足添加了4种重组胶原蛋白，直接从皮肤底子里直补胶原，还能源源不断促生胶原。新升级的3.0版本不仅淡纹更牛了，还添加了更多去黄和嫩肤的成分，对你这种暗黄垮脸超级管用的，一次1颗，而且免洗，涂完倒头就睡，也不会沾枕头，真的别太方便。我可以试试，但是我不希望只是我做出改变，罪魁祸首也应该改变一下吧？哎，你不觉得是自己的问题吗？全宿舍就你被影响了，其他没人跟我说过呀。圆圆，要不你试试耳塞呢？你凭什么老让我干这干那的做出改变呢？你怎么不让他不打呼呢？他要不打呼我好得很。不是，你不带那你就别睡，是吧小叔？Q 我干嘛呀？当我不存在不行吗？我今天就应该去图书馆的。那个娟娟啊，圆圆确实因为你打呼一直都没怎么睡好，所以她有情绪也是在所难免的。圆圆，那个娟娟打呼也不是她主观能控制的事情，咱们可以好好说吗？你能不能换个寝室？我求你了！你怎么不换呢？因为咱们寝室都是不打呼的呀，你打呼的才是异类，好不好？哦，我就不搬。救命啊！要不我搬走吧。